鬼市连连，复旦大学苏教授火了，扯出了600多个假博士。华为揭穿了陈春花的假学历，北大解除了陈春花的骗人合同。陈春花扯出了复旦首席教授苏东水，苏东水扯出了他不给力的儿子苏宗伟。苏宗伟啊，扯出了爱尔兰的野鸡大学，野鸡大学扯出来600多个假博士学位，一下子北大、复旦、上海外国语大学等等均被卷入，学术界、教育界似乎有塌方之势。复旦大学苏东水教授，复旦大学管理学科管理学院奠基人之一，东方管理学的创始人，复旦大学首席教授、博士生导师，曾任中国国民经济管理学会会长，复旦大学经济管理研究所所长等职务。2018年苏东水教授获颁复旦管理学终身成就奖。就是这个中国复旦大学的苏东水教授自己去爱尔兰注册了爱尔兰欧洲大学有限公司，然后与国内由其儿子苏宗伟担任院长的私立培训机构东华国际人才学院在国内联合招收硕博研读生，并颁发相应的硕博文凭。其实爱尔兰欧洲大学并不存在，但十几年前一个人学费就66,000，目前已经扯出600个假博士，这种父子的假博士文凭买卖做的真是天衣无缝呀，堪称商业界的奇才。私人注册、私人招生、私人收费，这生意一无污染，二不上税，最关键的是受骗的人明知被骗还心甘情愿，还喜不自禁。如果水货陈春花没有这个假博士学位，他能在南京大学做博士后吗？他能顺利入职北京大学，还能当 BIMBA 商学院的院长吗？学术界奠基人卖假文凭，读书人颜面何在呀？现在还有啥是真的呢？